南歌子，宋·吕本中。驿路倾斜月，溪桥渡小霜。短离残菊一枝黄。正是乱山深处过重阳。旅枕原无梦，寒更每自长。只言将昨好风光，不到中原归思转凄凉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将近黎明时分，穿过山间驿路，踏过溪上板桥，只见斜月吸引，寒霜满地。行过乱山深处，只见在那野人篱落旁，一只盛开的金菊赫然点缀在残菊丛中，耀人眼目，好像在提醒人们重阳佳节已至。夜头旅舍孤枕难眠，寒夜的更声阵阵传来，让人更感长夜难挨。平时总听说江南山水奇绝，风光秀美，今日踏上了江南的土地，却丝毫唤不起心中的激情，心里所想的却是那正被金人铁蹄蹂躏的故乡，有家难归的满腔悲凉油然而生。